的迄种存在。伊讲你若无法度安尼吼，你的会友他有法度安静伫主的面前，特别是伫咧拄着遐个安尼艰苦事挑战的时阵，哦，最近这个飞机就爱失踪去安尼，逐个人安尼。哦，by the way， 你讲知影即种情形拢是，互咱有机会，在甲人开讲的中间，有机会去讲迄个隐形的代志的机会，就是传福音的机会。你知影咱有当时啊，毋知影要怎传福音吼，迄是因为咱毋知影要怎把握迄个时机啊。今仔若人咧开讲讲到迄个飞机的代志，吼，失踪的这样代志。自然就会想到迄个隐形的问题，人去到后摆要去倒位，人生的意义是啥？是安怎我来到这个世界？啊，其实世界这一世人的时间是要创啥？这拢隐形的问题啊！这拢是机会传福音，分享咱的信仰是。因为当这时啊，伊互咱焦虑啊。总是咱的信仰要互咱得到困难，面对最的挑战，面对人生中间最的迄种烦恼，咱来扮演的是迄个 non-anxious presence。那咱的信仰要互咱得到就是这样，困难。毋是讲你来信耶稣，拢袂拄到即种代志，是互咱得到困难，会当去面对，会当赢过遮个人生的挑战。咱咧做事工的时阵嘛是同款啊，我毋知影恁伫服侍中间感觉安怎？我会记咧，一去新行医了，买钱就去互送出去做新学生。去到遐时阵吼，忽然间因为是新学生，然后变做应该是 expert， 毋捌教遐治疗的，面来马上爱去教治疗，较死啊吼！连囡仔要安怎规班互伊安静下来就袂晓，哦，你话搁较大声，伊话搁较大声，焦虑，毋知影要怎。服侍做时阵，我发现着讲，阮落尾新学生逐日转来，礼拜日暗吼，教会转来，拢爱足早过，添坏坏，哦，艰苦出腹肚啊，迄嘛是民主问题啊，有当时啊，讲到教着嘛真歹势，但是若较亲近的，就会讲老实话。我会当互相带导，但是因为我发现到即项啊，就是轻要讲出来，要轻要讲出来，咧先讲啊，我有拄到困难，需要得到困难，对上帝会议得到困难，对基督互相带导得到困难，叫我都搁继续行落去啊。但是因为咱有当时啊吼，做物件拢是安尼啊。我发现着讲，伫教会内面事工吼，咱伫做时阵吼，就是需要逐个人跳入来。六个人要会当做伙来，我就爱大声承认讲，I can't do it alone， 我无法度家己承担即个。总是另外一方面吼，咱嘛是知影讲，咱咧做的有当时啊啦吼，咱袂当互。有当时啊，有迄个时阵讲，无法度互大家拢知影即个足侪 detail 吼。譬如讲，咱帮助一个人因厝内的问题，都袂通乌白讲啊，吼，这人私人的代志。总是咱要做的事工，免我互伊会当规个教会做伙来。当这时啊是无重大。耶稣讲，伊的担是轻是快，
咱伫服侍中间吼，是毋是我都体会甲自杀甲同行的迄种喜乐？毋是单单，是欢喜快乐。一方面，咱需要大家做伙来；一方面，咱需要除去即种偷看以外的迄种习惯。我毋知你感觉啊？我自细可能是因为咧台湾吼，基督徒是少数啊。去到学校吼，无啥敢讲家己是基督徒，因为你是少数。真爱传福音，但是一方面安尼淡淡啊，吼，无啥敢较直接讲。一方面是因为咱的气质，因为咱是足客气的啦。我想这是好代志。后尾我才连起来吼，我头拄讲我去另外即个教会，我感觉压力足大，就是因为即个 boldness 好胆，甲 ruthless 加做伙，即好胆甲 ruthless 要怎讲？敢若足无客气啦横行霸道安尼啦人做伙即两个爱当分得清楚爱分得。我感觉即摆吼，有当时啊拄到基督徒，我嘛感觉安尼压力足大no it's not ruthless 若是 ruthless， 就是变做会互人压力，会感觉讲你侵略性足强伊伫落去就个无怪有真侪到即摆吼。你看南非迄种宗教中间的迄种安尼，咱以爱要分享耶稣，总是我尊重伊，尊重伊的文化，尊重伊的语言。咱宣教拢是安尼啊，总是当这时啊吼，是好，是好当。我其实已經想足久最近漸漸一直連起來你知影咱常時咱做做事工的時陣咱唔敢講我就是為着要傳福音咱舊年我打來了目標，教會目標定出來教會存在目的就是要傳福音啊，無教會存在要幹？傳福音，所以我做的代志拢要符合即個。咱過去有咧做，我發現咱拢有咧做，而且是足長老會做法，因為咱足夠關心關心了，咱知影迄個因厝面誒啥物困難，咱得甲伊鬥相共。總是咱袂當講，咱袂當講。讲落就讲隐私都讲出来了，他会使讲，所以咱拢点做，所以我常甲其他人分享讲长老会你看袂到迄种安尼，恁迄种安尼火热但是伊袂死你看久久长长的就是长老会，真正台湾真正上界咧撑的就是长老会。但是无迄种安尼外在的物件，但是我想这毋是二择一这毋是二择一应该两个拢爱死两边都有。所以我即摆对外的事工我即摆渐渐巧，我有一种看见。是讲要安怎互伊即个宣教物件摕起来台面上，我就是要做这样代志，咱就是要做这样。最近中文学校因为扣学生拄到足大的瓶颈，即种模式
已经告一段落，因为无法度搁照这个模式继续落去。咱以前啦吼，长话短说，咱以前个 waiting list 拢足长吼，前一年就已经拢知影拢明年学生要安怎处理，人拢已经替完。总是去年发现到即个 list 无去啊，总是凭着信心吼，期待到年底时会有人搁报名，结果也没有吼。当年初时就已经足挣扎。咱即摆已经决定讲，这项已经告一段落，告一段落。总是这一礼拜中间吼，发生真侪代志吼，发展了足紧吼。我刚才咱跪落去祈祷，求上帝引带。因为这个窗口吼，若无去。对教会来讲，有关这个真无彩。总是我无法度跳落去做，我一直求上帝讲，若有人会当拼要搁试看卖，当然第二规个爱变，规个爱变，迄方向会无共款。这礼拜中间吼，上帝引带吼，有一寡改变。这个改变吼，这个改变是有人肯要搁出来啦吼。当然，我当这时啊有，甲我的期待，互遮个同工知影。我期待要甲这个传福音的物件吼，提起来台面上。规个要提起来台面上，我无抓福音做见效。毋是讲以前有抓福音做见效，毋是迄个意思。以前是因为咱私底下的关系，知影有当时啊袂顾，迄个咱爱继续，迄个一定爱继续，总是。伫咧做对外的事工的时阵吼，我要直接提出来讲，我的目标就是要传福音，我是要通过办托儿所，通过办医疗事工，我是要传福音。安尼才袂医疗事工有一天变做医疗事业，你了解袂？才永远袂变。像就 Mother Teresa 呢，永远就是医疗事工，所以永远人效了。所以咱即摆要做这个调整吼。当然，我有expect 吼，就是会当预料到的，就是讲吼，这个会揪水吼，会揪水。因为有个人讲你来，我捌来吼，我转去别位。迄无要紧，但是肯要来的人吼，伊心是开放的。咱要做修歌的工作，就较简单。这嘛是我最近来了吼，伫英语的即个小组内面学到的。伫英语的小组要开始的时阵，有一批人吼，包括我在内，像张老伟，咱爱为食饭开始，有一派人讲，就是早间，就是传福音开始，我安尼可能无人来，咱即种人讲爱有人来，但是人来了吼，你才要甲转过去，是讲敢若叫你骗去，即马转过去我来啊，对无？伊即摆一开始就讲足清楚，但是共款会当做伙主餐但是一开始我目标足清楚，阮就是小组教会小组要传福音，所以若肯要来人，伊已经有心理准备已经对这项代志是 open， 所以目标足清楚啊。我即摆渐渐才学晓这个平衡真无彩先来比了遮久啊，才学这。即摆才知影讲是安怎做这个，当这时啊，咱本来有咧做遐个关心
迄种足长老会的迄种深入的迄种关心，伊有爱继续。相信诶，我有一个看见吼，我期待讲吼，后摆即个要改组吼，即个要改组，即摆煞改组就我想到一寡名吼，我即摆改组了，我有想到一个名，这拢是足初步的物件吼，要甲语言甲文化放入去。啊，遮个人来，遮个人来的时阵吼，我毋茫因会继续来，总是因的期待嘛无共款。我规礼拜拢咧甲因沟通，我也讲，当然家长拢真毋茫会当继续，因为这嘛是一项咱应该要做 proud 的代志。因逐个人拢公认吼，咱是中文学校办了上好的，所有的。澳省地区的办了上好，所以因拢期待咱会当继续。我甲伊讲，我嘛会期待会当继续，总是我的目标，我的期待，我甲你讲 ，This is what I want。所以我头拄有讲吼，我 expected 是可能会较求水，有个人伊若对这个福音完全是用咱的语言来讲是硬土的话硬土伊可能就袂来。总是迄无要紧，要成功吼，就爱 very target， very target， 爱有目标。即个有啊了。我期待是这个吼，就是讲我来到教会吼，我期待有一天吼，我拄着 Tony、Sean、迄个 Kella、Noah， 因会讲啊，牧师好吼，但是我期待有一天吼，毋是干那会当叫因的名，我期待所有下晡来的遐个囡仔拢。看作是咱的囡仔，我一个名拢爱叫出来。对我来讲，这是足大的挑战，因为我名吼，我记名是，其实恁拢知影，恁甲我名牌是为了牧师。我期待我家己会当来，但是我希望咱逐个人会当做伙吼，甲因看作是咱的囡仔，逐个名拢叫出来。我期待因逐个人看到恁拢会当叫。猫咪阿姨、猫咪叔叔、猫咪阿伯，看作是咱家己的囡仔，伊嘛看作咱是家己。虽讲伊毋是会友，总是咱看伊是无道友。这个理念吼，甲 PCUSA 的理念共款。PCUSA 看见讲海外的宣教工场，上帝已经甲伊带入来到美国啊，总是阮无袂赴。训练家己的人对遮个人宣教，所以只好 empower 用家己的人，甲马街同款去到台湾的时阵，你知影马街进前，伫伊的头前拢是宣教师做起来，宣教师若退休走，伊就花去，佫一个来接，伊就佫做起来。一直到马街的时候，伊改变方法，伊训练当地的人。第一代台湾的牧师开始，伊才有法度久久长长，同款意思嘛同款意思。PCUSA 看见讲工厂入来美国啊，背负，所以用家己因移民人的教会，用家己的人做宣教 ，empowerment， 同款意思嘛。咱嘛是要看因做家己的人。对安尼，咱才有机会甲因有搁较侪的接触。上帝已经甲宣教吼，你想咱传福音吼，你要去倒找？咱这长老会的气质吼，叫你去迄个顶好还是什么？靠发福音传单张，请
请你来阮教会，你通做会出来？啊，我看长老会敢若真困难哦。但是上帝已经甲遮人带入来遮吼，咱若阁无把握吼，我嘛是家己，家己转去厝诶厝法，吼，我家己感觉敢若袂得过啊，吼，咱试看卖，试看卖。我其他有看到，我会当讲啊，卢叔叔，卢伯伯，卢长老，哪一个长老，哪一个是？伊毋捌咱，咱捌因啊，规个甲摕起来台面顶头。但是咱背后遐真搁较亲密的迄种关系一定爱继续。咱过去真熬做伙总是咱袂晓顾。咱的囡仔出去参加宣教，转来规个信仰热起来咱嘛无得到感染。像我一直叫因拢都爱来遮 briefing debrief， 互咱大家知影讲因伫遐经历着啥物。迄毋是要点毋是要点，是要分享，点导即种热情。愿主帮助咱，总是。咱要把握的是安歇伫主的面前这我嘛一直咧做调整。我毋知较歹咱分享过无可能毋捌。我甲伊拢伫台中中校路的时阵我拢会记得，逐年拢恐怖圣诞，是安怎有恐怖圣诞？因为是安尼无因较变过我落尾发现这安尼哪会做会久？因为动坏坏，戏路煞无去啊，拢变做动弹 ，something wrong。因为咱做一个基督徒，耶稣一直讲，你来讲，我的答是轻的，是快的，是爱有喜乐的。上帝来感动咱做做伙当中。我多做诶，都听咧心情讲我无法度，我无够样，别人再入来，甲咱斗相共，这嘛需要谦卑啊，敢是？总是同齐社是保护，是好胆，无掠福音做见效，行头前。愿主怜悯甲帮助。今仔日有足侪会议，刷落上课前，甲上课后有足侪会议爱甲伊沟通，请咱大家甲这项代志放伫基督中间，帮助咱的教会头前来行。每一遍的危机拢是机会，都是转机的。我相信上帝要做奇妙的事伫咱的中间，咱需要所有的人拢做伙来。过去15年的努力 ，We are proud of it， 咱真欢喜，看见有迄种的前瞻性我看北美的台湾教会，我敢若还阁无找到另外一间教会。做咱这种的思考，总是咱会当想办法，咱要搁甲做搁较好。对安静迄种点点的宣告，我即摆要甲提起来，咱爱好胆，有迄种规个热情通好出来。即摆线路，就爱咱来下晡的时候，有机会，我嘛要去顺遮个教室去甲因认捌遮个囡仔，认捌遮个家长，认捌遮个老师，请咱大家三甲做伙来同工，是快乐的，是有平安的，是有喜乐的。愿主祝福咱大家，手所做的工作，咱做伙同心来祈祷。天父上帝，我感谢你的恩典，因为你稳。